是毒阵，和那日在药府之外的一模一样。看来暗河这代木匠也有着令人敬佩的年轻人呢。木叔公，你可有办法破阵？交给我吧。这阵法外面同样有个精通阵法的高手，我们的毒阵撑不过一炷香的时间，我的武功只会拖累你，你自己先走吧。不如我们来补上一卦，若是桃花面，那便说明我们能顺利离开这里，赶在雨末之前办星落月影阁的第一场婚礼。若最后是见面，那便说明我们只能一起死在此处，来生再求重逢了。什么婚礼啊？都这个时候了，你不要胡闹了。来！这算什么？这便叫逢凶化吉。看来你是一枚弃子。弃子吗？可是我的身旁有人。弃子都是孤子，但我不是。不仅不是，我还要为我身旁的心上人杀出一条血路。你不许死！你若是死了，我就不答应你在星落月影阁成婚。如果我不死的话，你别答应我了。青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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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哭。别哭。
就是想逗你笑笑。我也不会说话呀。哎，读！读者多劳嘛。啊，我死掉了。我的第3件事情就是告诉雪薇，我喜欢她，而且喜欢很多年了。要入冬了。昨夜南城小巷燃起了一把大火。连月呢？唐连月跟蜘蛛女昨晚就出了天启城，似乎那群从万丈渊中逃出的所有世家子弟，都偷偷跑去了城外集合。当然，也有可能是有人故意调走了他们。那雪月剑仙可愿意帮我？我遵我母亲之意，只负责保护你，其他事情她让我都不要听你的。哎呀，有人在这天启城里下药人之毒，你应该知道这药人之术有多可怕吧？我自然是知道的，可药人之毒，可怕的在于战场，而不会是天启城。所以药人之毒只是对方虚晃一招，他们想利用药人来分散我们的战力和注意。现在真正应该担心的是龙峰卷轴。永儿，你是我在这世上唯一的亲人。舅舅亦是这世上唯一一把我握住，但不会刺到自己的刀了。殿下，玄武使和安和的人一同去了万丈渊。怎么又是安和？苏长河明明已经答应和我们的合作了，为何这安和还一直在阻碍我们的计划？皓月，你去找到苏长河，若他再继续闭关，那我们的合作便不再成立了。所有踏入天启城的暗河之人，我们将一个不留，全都铲除。是，殿下。不如由我去吧，毕竟肃宗追源，我们都是一家人。也可。另外，速速寻到如今苏沐雨他们的藏匿之处，必要之时，也可不必知会苏昌河，直接将他们抹除。如何了？宇哥，我们已经找到天启城药人的秘密了，不过对手太强，我们只能暂退。雨墨和唐连月已经回琅琊王府复命了。苏沐雨，我们还是先走吧。天启城的水太深太浑了，我认为我们的选择并不值得。薛伟，去问下昌黎，昌河闭关的如何了？宇哥，你也打算放弃吗？我不想让暗河成为别人权力斗争下的棋子。你们带着神医先离开，我等下昌河的消息，待与他会合之后，再一起回暗河。宇哥，
你还是和以前一样，不会骗人。又想让我们带着神医先走，然后自己收拾烂摊子。我不能走。神医，为何？天启城如今之乱始于药人，而药人之术，又是我们药王谷企图所导致的。我是药王谷如今辈分最高之人，我不能就这么走了。可如今，大家长正在闭关，苏家主又受了重伤，以我们的战力，恐怕在这场战局上很难有这么帮助。哪个讲的？狗爹，狗爹，这叔，狗爹来了，哪个把你打伤的，我必将他碎尸万段。那狗爹你来晚了，因为苏沐雨已经为我报仇了。你一个小子做得不错。王爷，听闻雨墨姑娘的名字许久了，但今日还是我们第一次见面。之前暗河入天启，本想来一见的，只是那个时候连月没有回来，见我就没有那个必要了。王爷说话倒是有趣。请坐。谢王爷。我出身学堂，师傅当年告诉我们，行走江湖，有趣比厉害更能吸引女孩子的注意。所以当年我们中的每一个都很有趣。连月自小住在唐门，认识我们的时候就已经是现在这副无趣的样子了。而且这么多年我都没能改变他。所以不知道雨墨姑娘到底喜欢他什么呢？以前喜欢，现在不喜欢了。哦，怎么又不喜欢了？他胆子太小，我喜欢胆大的男子，比如王爷这样的英雄豪杰。王爷，雨墨姑娘，但连月是可以真正依托的男子，而我不是。王爷此话怎讲？因为在我认识的男子中，只有连月，是当他确信自己可以给你一生一世的幸福，无论未来发生什么，自己都不会有丝毫的改变，除非他死了。到那时候，他才会付出自己的真心。可其他人，不是。王爷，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。我师父原来跟我说过，男女之情，风花雪月，在任何时候说起都是应当的。不久后便是大朝会了，许多达官贵胄家的公子，偏偏在这个时候中了药人之毒。很明显，这是大皇子有什么图谋。加上最近天启城中对王爷流言纷纷，这肯定是冲我们来的。其实我觉得这两者都有可取之处。一个想爱就爱，爱得坦荡，爱得自在，所以在开始的时候，总是能如此炽烈；而一个要等到万事皆定之后才爱，总是少了些波澜，也会让这位姑娘多受些委屈。但是，连月是个很好的人。王爷说话，怎么语气怪怪的？好像……雨墨，不得胡说！你又知道我要说什么了？那怎么是胡说呢？好像什么？想交代后事是不是？
或许我真的在交代后事呢。王爷，罢了罢了。方才你说什么来着？有很多达官贵胄家的公子被下了药人之毒。都是哪家的公子啊？有几个辨出了身份，还有几个没有。可以确认了，是叶家的药人之术。看来他对药人之术掌控已经达到7、8成深了，远不是当初刚出谷时可以相提并论的了。所以我才找你来。小神医，我有些好奇，你和这位药王师侄相比，谁的医术更高一些？到底我是药王还是他是？要是我的医术比他高，辈分也比他高，那药王还能轮得到他？师叔过奖了。说吧，我这体内的药人之毒，究竟能不能去除？师叔及时服用了我们药王谷的追亲丹，再加上刚刚的刑针，这毒虫死了，只是残余的虫毒尚未去除。这毒虫都能杀死，残余之毒这么麻烦吗？之前那本书中记载，身体上有虫毒之人，死后将会变成无法控制的药人。变成药人，这还没问题。到时候师叔已经死了，现实一点说，确实跟师叔也没有一点关系了。只不过人死之后还不得安宁，现在想想，确实心里很不是滋味。前辈能否将其去除？若是不能，待我找到叶家下落，定将他带至此处。你放心，这自然能去除，只是需要一点帮助。什么帮助？在下定然在所不辞。这可不是寻常的刑针，我要在师叔身上插上13根银针，到时候师叔体内就会气血翻涌，恍如坠入火山之中。这时候阻挡师叔体内真气流散的外物，越少越好。我不善医道，不太明白。白痴，就是说刑针的时候，白神医最多只能穿一身里衣。粗俗。医者不避嫌，我此举只为救人，心无杂念啊。不过，苏公子你没问题。他要是不行，我可以上，我心也无杂念。我发誓，老子杀了你！好说好说，有话好说。这紫气东来都放出来了，这玩意儿纹上一颗要人命啊！治不了就算了。那你来选嘛，我们都行。哎，这叔，你是他爹，你替他选。我替他杀了你倒是可以。我想到一个办法。这叔，你就对你女儿的伤势这么放心？哼，药王刑部草都来了，自言无忧。这叔，这辈子你有没有喝过喜酒啊？哼，我们这一行都是送迎和死的，葬礼我倒是参加过不少。喜酒嘛，我只喝过我自己的。哼，哎呀，那是我跟霍怀他娘亲一路逃亡，路上在一间破庙里面结为夫妇，拜了天地，供应了当时省上最后一壶酒，也算是喝过喜酒了。那酒滋味如何？甜啊！哲叔不是只喝烧刀子的吗？我听说只有南方的果酒才是甜的。还是烧刀子，但是那天喝起来就是甜。哎，我前辈不醉，那天也醉了，于是就有了我的女啊！
唉，我倒是没喝过喜酒，不过如果有机会，也希望能喝上一杯啊。长河啊，你这句话讲起来意味深长不？你懂的。哼。倒也不必这么着急。师叔，得罪了。哲叔，你说，我们要是在南安城住下来，是不是也挺好？你爱属木雨附体了。只是忽然能理解木雨心中所想了。你可是大家长啊！世上有一个南安城，就有10个南安城、100个南安城。我们能够找到我们的南安城，那他们也能找到他们的。一声令下，大家四散天涯，都过上这样的日子，不也是蛮好？政治的意志，并不是每个人都喜欢的。大家出生于江湖，哪个不想做那个叱咤风云、搅动风雨之鹰啊？我们都是站在过高处的鹰，我们晓得高处不过如此。但是暗河中还有很多人没有，他们还有野心。你看他们就这么四散离开，最终不过是死在另外一个战场之上。他说完了这一点，我可以政治选，苏沐雨也可以政治选，但偏偏你没得选择，因为你是大家长。师叔，接下来我将落下最后一针，期间的痛楚你应当知晓，还请稍作忍耐。起，落。苏公子，在，便是此处，便是此时。好。神已经睡过去了，一切安好。我便知道一切无忧的。饿了。药王想不想吃青椒炒鸡蛋？哎，于哥，药王大驾光临，我们能不能出去吃点好的？来，大点声，说出你的心里话。我想吃福寿楼13道大菜的盛宴，再配上一壶落白酒。
再真心一点儿。我不想再吃我宇哥做的饭了。这就对了。哎，萧炎，去福寿楼订最好的雅间，今晚就上的13道大菜的盛宴，好好招待一下远道而来的药王小师侄。我请客。明白了。我都有些恍惚了，没想到生病了还有这好处，都能吃上福寿楼了。是啊，我做东，最豪华的13宴，最好的落白酒，管够。好，没想到你这坏东西还挺有善心的，看着你整个人都变得慈眉善目了许多。我保证3日之内不和你作对喽。哼，你是良心发现了，还是他们虐待你了啊？一顿饭而已，怎么就不顾自己大病初愈，非要从床上爬起来跟过来？因为这药庄中每日的饭食，通常都是由我准备的。哦，一定是你做饭做得太难吃了，是不是？药王不曾吃过，又怎知难吃啊？那，哎呀，冒昧了，冒昧了，哎，白菜无礼了，来就吃一吃。啊，这个是木鱼做的桂花糕，你试下子。这桂花糕不应该是白色的吗？因为我在这糕点中加了茶末，这样不仅有桂花的清香，还有茶香。哎呀，有心了，还真的有心了。我哇，这看来我回去还得改进改进。没想到，我师叔这样一个混世魔王，竟然也沦落至此。小二，哎，来嘞！哎，客官有什么吩咐？再来一席，半个时辰后上。得嘞。哎，等等，客官还有什么吩咐？这山药糕做的不错，请问如何烹制的？客官，我只是个小二，不会做菜。要不您等会儿，我带您见我们家厨子，向他问询问询。不用不用，你先下去吧。啊，客官慢用啊。这厨艺啊也是分境界，你以为的你呢是在第2层，但实际上你在第1层。但是这一桌子的菜基本都在第5层，所以啊，你尽量做一些第1层的食物。师傅，什么是第1层的食物啊？就比如说这个青椒炒鸡蛋。这道菜也过于简单了。苏沐月，昔日勇的剑客，只练了袖剑19式，最终也成了一代剑仙。你就从这最简单的菜开始做起，以后也能做成那御宴。过了。那至少也是一个酒楼的小当家。到时候我们暗河的酒楼就叫做暗河宫。
暗河宫，听起来不太正经啊。我觉得福寿楼的糕点一般，我出去转一圈，去锦月记去买一点糕点过来。苏长河，你今儿怎么变得这么慈眉善目？哼，你这成语用得好。你先吃，我等第二席，放心。你快去快回啊！别装神弄鬼了，出来吧。大哥，你在这南安城过得好快活呀！任务完成了，我带你们一起快活。找到下落了吗？我们派了13名基山追踪的暗河族人，发现他们离开无双城之后有2波去向，一波去了天启城。身为大皇子回天启，也是理所当然啊。我们循着宇哥下的引子，发现还有一拨人去了蜀中。蜀中？蜀中只有一个地方值得去。唐门。大皇子和唐门还有勾结。唐门不是琅琊王的势力吗？说来不久前雨墨也传回消息，说唐连月回到唐门之后便再无音讯。他逼问白小棠，而白小棠之人竟也没有唐门内部的最新消息。大哥，我们走，去锦月记，那里的桂花糕好吃，给你们一人买上一斤。走。哎，干什么呢？又在想你的宇哥？什么？我的宇哥，你别瞎说。我若是瞎说的话，你耳朵根子怎么红了？自从天启城回来之后，你整个人都魂不守舍的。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你的魂儿跟着苏米飞走了呢。你，哎，你可别问我，我还珍惜我的小命呢。我是很喜欢宇哥，他就好像暗河里头的月亮，清清冷冷的，和其他人都不太一样。我一直认为，若论相配，这暗河里面除了雨墨就是我了。所以在九霄城初次见到白鹤怀之时，我真的很想杀了他。说给员外那位听的话我已经说完了。苏沐雨，我们该执行自己的计划了吧？长河，我无法背叛大家长。愚蠢！这次三家铁了心要谋你，我会为你铺好路，你只需要做好握住绵龙剑的准备。你怎么这么多年了还没有明白这个道理啊？你永远都是这么天真。大家长与我2人皆有恩情。恩情？他们培养我们是为了替他们去杀人，我们之间并不存在这可笑的东西。只有你真的把安河当成了自己的家。而我却始终做不到这一点。对于我而言，这里只是一个交换利益的地方罢了。他给我们庇护，我们为他杀人。所谓的家人，不过是虚伪的说辞。苏沐雨，哲叔就在外面，若我们一起动手，你还能活下去吗？若哲叔与你联手，我自然不是对手。
但凡事总要一试。你要是说得通，你就不是苏沐雨。我真傻，和你白费这么多口舌。慕白，在里面偷听的可还痛快？你是怎么发现我的？因为那个让你来此候着的消息，就是我给你的。哼，咱们都是同族，就该互通有无。谁跟你是同族？苏长河，你给我等着！长河，开弓没有回头箭，大家长这次一定会死，我也一定要拿到面棱剑。所以，好好想一想我们当年的约定吧。苏沐雨，你去做暗河的魁，以后成为大家长，统帅三家，而我留在苏家，继承苏家家主之位。这马车真有意思啊！如此之大，却能行驶平稳；如此之重，却能日行百里。这是搬家搬三爷捣鼓出来的玩意儿，能不有意思吗？坐好这架马车10日以后，他便死了，生病死了。那我若是治好了大家长，我不会得病死了吧？神医多虑了，你可是神医呀！暗河之乱已经开始，不出10日，我们便会得到一个结果，让暗河的水蔓延整个江湖，涌入天启。长河，或许这一次，你我要对彼此真正的拔剑了。这么多年，为我点灯的童子，他是唯一一个任务结束还能够活着的。要带他回去吗？不必了。都快死了，17号，欠你一只手，还你一条命，算你赚了。多少暗涌的情绪，无声的沉淀，漫漫长夜中寻觅，挣扎哀痛的17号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偷听到你们的任务点，私逃出来巡礼，我来接你回家。那地方也能算是家吗？有家人等候便是家。你弟弟还在哪里？
如同宿命随波蜿蜒去，着谁能趟过黑暗的河？哪里会有彼岸穷尽一生唯一点光，倾尽颜色？辗转悲欢离合，恋恋不舍，思念在夜里醒着，心不由我，情字总无法逃脱。怎么总把自己搞得这么狼狈？反正每次你都会及时出现，我狼狈点儿也没什么问题。鬼哭园的试炼马上要开始了，各家主花木回绝。这一天终于还是来了。哪里会有彼岸穷尽一生唯一点光，倾尽颜色？想必你们已经有所了解，待会儿时辰一到，你们就会前往鬼窟渊。每组10个人，只允许留下1个。第一组86号、18号、74号、42号、34号。26号、17号、第一组的最后一位，63号、63号。谁惹了木秋兄啊？生这么大的气！穆子哲，你明知这2人是我苏家属意的，你这般行事，是要与我苏家为敌吗？别给我扣这么大的罪名，我可不敢。我只是在尽我总教习的职责罢了。职责？不把过强的2个人放在同一组，这是3家都默认的。你就不怕我上报提魂殿吗？等他们情深意重，把彼此看成兄弟的时候，再让他们自相残杀。合作在一起，不要走散了。看起来也没有办法与你走散了。全都来了。谁都知道你们剑术高超，与其1对1跟你们单打独斗，还不如合力把你们都杀了。我们剩下的再斗，还有几分生气。那便来吧。发节制，刀剑何时
攻守皆备，决一切生机。要胜此战，唯有一途，一二入局。维尔，要破八节阵，唯有牺牲一人才能找到突破之口。我们两个同时上，算怎么回事？我知道，我来。有神与山下残风冥冥中汹涌。那我走了。回头望云峰乱岗，闭上眼，月亮之上，谁觉家乡夜里长空。等空出世，扭转乾坤。从风雨笑子里更深，走在我脚下，我不寻根。借一生不爱也不恨，经历穿越大河，终身一月的人们泪痕。你留了珊瑚中身份，请忘记我是谁，因我也是我们。三五一生，四季将无耻群像，向这里出滔滔，而雷不活动，风行此反风云，比天真高，江州北佛光临宁千万顷，一流水沙背负大江，心了体万里。刀光剑影出鞘，一破好人仰天长啸，手如履薄冰，谁担起恨命，传至光明，无悔脚下不胜履。只剩我们两个人了，所以你疯了吗？你这疯子，停下来！我跟你说过，你的恩情，我迟早会还的。我不需要你还。你此前替我做点灯童子的时候已是还了。暗河的规矩，10个人只有1个人能走出鬼窟园，成为3家之人。你若不成我的情，我们2个人都得死。一定会有办法的。我去和他们说，他们享有最顶尖的资格，而我们俩是他们这些年里遇到最好的种子。他们不会愿意就这么失去我们的。你太天真了。你把手放开！你把手放开！只要足够强，便有资格天真。
谁醒了？啊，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，梦到一些很久以前的事儿。邪魔外道，勿近勿深。我们是邪魔外道，难道你们就是邪魔外道？不过是些魔障，看我一剑斩了你们！不好！大家长，人在虚弱时，邪气便会找机会侵染人的身子。做噩梦是正常的事，大家长不必担心。大家长可还安好？毛头，是。神医啊，你此生救过多少人？这我哪里记得得？加上唐二老爷，我此生杀过832人，很多人，我甚至不记得他们是谁，但心底里总会有一个声音告诉我，那是我杀过的人。其实我不怕这样的梦。当他们出现的时候，我会拿起手边的剑，将他们斩杀得一干二净。我既然杀得了他们一次，那么自然我能杀得了他们第二次、第三次，无论是梦境还是现实，都不会有任何区别。但这一次，当我拔剑的时候，发现手里的剑已经断了，需要让沐雨快些回来。难道大家长就不害怕他在这个时候背叛你吗？不会的。哎呀，坐了许久的马车，
累了累了。小张河，你这个样子能追到鹰，你到底是什么安排啊？追得上。大家长此行北上，无非就是想拖延时间，按照他的手段。老爷子有没有事儿我不确定，但是我们这一批跑腿的，定是要被他清算。所以在我这儿，大家长必须死。然后呢？我对于苏沐雨的安排应当已经到了，让他见见几个故人，拖延一下他追上大家长的时间。驾！昌黎，宇哥，好久不见了。昌河派你来的？啊，是大哥让我来的。他说让我拦住你，实在不行就哭到你心软。他是不是觉得我不会杀你？他自以为能猜透我的心，可我杀过这么多人，我也有无法控制住自己杀心的时候。若我想杀你，你早就死了。驾！宇哥。老师，你口中的老师这2个字，放在我的身上，我可不敢当。苏轼先生，许久不见了，苏沐雨。昌河为了拦住我，居然把你也请来了。不必怪昌河，是我自己想来的。我想此事之后，或许我们便没有相见的机会了，就自请来此见你一下。顺道下一局棋。我在赶路，没有时间。若有机会再见先生，回到暗河，我定去藏书阁拜会。若我没有做到让你下完这局棋，昌河或许会杀了我。先生来此，是想劝我和昌河联手。你们是暗河这100年来最不可思议的搭档，一起联手破过许多危局。这一次，我相信你们一样可以做到。我听昌河说，4年前你们做过一个决定，他当上苏家家主，你当上大家长，成为执掌暗河的新主人。那他有没有说过？我并没有回答他的决定。大家长他值得你这样做吗？这个问题的答案重要吗？沐雨，当你用一个问题来回答另一个问题的时候，就代表你的内心并不坚固。可这问题没有答案，只有选择。我在苏家待了将近10年，昌河与我更是从同一座炼炉当中走出来的师兄弟。准确的说，我们都是家人。昌河那样的人，可不会把老爷子他们当作家人，他只是把你当作家人。
可如今我是亏。我的父亲曾教过我，承诺是比生命更重要的东西。先生您也说过，没了承诺，收了钱的刺客便会因为更多的钱而转头去杀自己的主顾，那么到最后秩序变乱了，刺客便没有存在的理由，暗河也没有存在的必要。你很聪明，但有时候太过于执拗了。已经沦为杀人的棋子，若心中还不存在点执拗，那么活着也像是死了。先生，你败了，告辞。宇哥，你赢不了的。三家家主对大家长这个位置觊觎很久，这个机会他们不可能放过。即便大家长最后把生医好了，他们还是会不惜一切代价把他杀了，这是个必死之局。即使死局，那么长河他到底想做什么？他想改变暗河，跨过暗河，便能到达彼岸。彼岸之处不再是长夜，而应有光明。和我们联手吧。大哥的意思是让大家长在一个合适的时机死掉，死之前他把绵龙剑传给你，你执掌暗河，而他则去扫清苏家的障碍，成为苏家家主。到时候其他两家再有不满，你们便联起手荡平暗河。宇哥，抱歉，我有我的选择。大哥说了，若你拒绝，那他就自己当这个三家之主，到时候不管谁挡在他面前，他都会杀死，包括你，他这一生最好的朋友。木鱼，道阻且长。行则将至，驾！先中毒再解毒，以身试毒。倒是有种不疯魔不成活的意思。只是我不太明白，为了几张银票，神医愿意为我以身试毒？自然是不愿意啊，我又不傻。不过我有一个办法，既能感同身受的了解大家长体内的毒，但同时又不会死。什么办法？移魂大法。药王谷的秘术移魂大法，若是一旦对某人施用此法，就能和他无感共识，他的过往和此刻的想法都无法逃脱施用者的眼睛。若是遇到意志薄弱者，甚至能彻底占据他的意识。我初听到此门功法，还曾感慨，这哪里是医术，分明是邪术。确实，医者行医，治的是人身体里的毛病，而移魂大法却能治人心病。不过我这次对大家长施用移魂大法，为的是彻底去除你体内的毒。至于大家长你心里想的那些嘛，我可以试着不去看。若是一旦施用移魂大法，那我的性命自然是全在我白鹤怀的掌控之中了。届时只要我想，可以随时杀死大家长。我想试试。大家长能活几日就让他活几日吧，反正我们抓紧时间找机会，
先把那小生意给杀了就是。大家长和那个生意有地质摄效保护，你那么有信心？我派人传了封信，去向了北面那座皇城，里面有一个人出身唐门赫赫有名，是唐二老爷最亲近的弟子。九江琵琶亭内3道暗器震惊天下，是可以与司空长风、百里东君等人齐名的高手。唐灵月。我不知道大家长为什么要杀唐二老爷，但我知道唐二老爷死了，最想报仇的人一定是唐灵月。护送大家长离开，快！是。难得有片刻喘息，又要赶路逃命了。等你治好我，便无人敢来了。找到你们了，暗河。龙须珍，你是唐门的人？唐门，唐连月。唐连月，原来是天启城4守护之一的玄武使啊！我要找的人不是你，你们大家长在哪？我要见的。纵然你是玄武使，但这里一不是天启城，二我们暗河也不听朝廷的指令，大家长岂是你说见就能见的？我并不是以天启城玄武使的身份来的，是以唐门弟子的身份而来。你们暗河的大家长杀了我们唐门的二老爷，这笔账我来负责清算。这个消息玄武使是怎么知道的？如果是子虚乌有的事儿，那该如何呢？想必你们大家长早就走了，留你在此处断后，与我说这么多，不过是想拖延时间罢了。想走？接！这样精妙的暗器手法，这就是白小堂冠绝榜上数1数2的高手吗？荧惑纸蝶和幽冥珠，你是暗河木家蜘蛛女。我不喜欢这个代号。小伎俩，你以为以荧惑纸蝶为掩盖，让这幽冥珠悄悄接近我，你毒丝偷袭，我就不会发现吗？真是自以为聪明的傻子。你在幽冥珠里放了什么？自然是霹雳堂雷家的霹雳子了。你怎么会有雷家的霹雳子？早年执行任务路过霹雳堂，很多雷家的少年郎都曾拜倒在我的石榴裙下，当然是他们双手奉上来讨我欢心的。不过，我跟你说这些做什么？
童子点灯，阴魂索命。可曾记得昔日也差点做这点灯的童子？穆家穆英真，你敢与我动手，是想叛离暗河吗？是吗？可我得到的消息是你暗算大家长，意图谋反。我来此杀你，是奉家族之命，救出大家长。看来穆家还真是一片忠心啊。素闻纸伞鬼苏沐雨最强的剑法乃是18剑阵，可看你现在这个架势，似乎是觉得我没有资格同时见识你那18柄剑了。你确实没有资格。当年本该是你去的，可苏昌河代替你做了这点灯的少爷。按照我的计划，他们应当都要死掉，可他却被你救。我想我明白为何他要替你。如果当年点灯的人是你，你必死无疑。实在没想到，苏家赫赫有名的纸伞鬼，从尸体遍地的炼炉中爬出来的无名者，如今的朱影首领魁，居然是一个心存善念的人，舍不得对孩子下手。你的剑并没有想象中的快，是吗？不可能！我明明挡上了那一剑。这世间我想杀死的人不多，但可惜，你便是其中之一。别怕，先找个地方和你的同伴们躲起来。这场纷争怕是要持续很久。
看来天启城的守护使也不是那么难对付。我们唐门并不怕雷家堡，所以我也不怕你的霹雳子。你再动，我便只能杀了你。听说玄武使的指尖刃上沾过一位王爷的血，怎么现在杀起人来却这般犹犹豫豫的？我不想杀人，即便你是暗河的。哦，我还以为是玄武使怜香惜玉，舍不得动手呢。傻瓜。早就听说暗河穆家精通各种鬼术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如此。九江琵琶亭，唐门唐连月，3道暗器名扬天下，我对玄武使也是敬仰已久。方才我便不该对你留情，中了你的媚术。媚术？什么媚术？你既知道我在九江琵琶亭内以3道暗器名扬天下，那么你知不知道这3道暗器是哪3道？坊间倒是有传说，3道暗器都是你自创的，至于是哪3道，还未曾听过。不必听过，你马上就要见到。别乱动，再动，我的那些蜘蛛就要将你吐成一个冰人了，再搭上一些幽冥珠，保证你被炸得尸骨无存。那便试试。